同修上香时意念问菩萨什么叫渡人，然后有个意念请师父指正。渡人就是把观世音菩萨的想法做法和观世音菩萨的话告诉大家，就是渡人。渡人不仅仅是特定的时间去发书，渡人是时刻有菩萨的思维和行为影响别人，是时时刻刻的渡人，一举一动都在渡人。请师父开示。嗯，对呀，他讲的对的呀。这个意念嘛，一定不是观世音菩萨，肯定是护法神告诉他的。护法神嘛，这个理解嘛，这样嘛也是很正常的，明白了吗？明白了，师傅。护法神也挺喜欢，也很喜欢师傅的白话佛法的。哦，是。真的，白话佛法老少皆宜。然后他有这个意念以后，就马上就醒悟了，觉得哦，并不是说每周我们去发书就是固定固化的一种形式是渡人，就时刻都要把自己的思维和行为告诉大家，其实就算是渡人了。对呀、是这样吧，师傅。对呀、你今天样子给人家看到，让人家起庄严心了，你不叫渡他？你法师在那里磕头，中其他的那些我们的居士也在磕头，你法师一直很认真的在磕头，你这种言传身教不叫渡人呐、人家因你法师的庄严而起恭敬心对菩萨，你不叫功德啊？听得懂了吗？师傅，这是不是就是这是不是就是无相布施？师傅、对呀、不是无相布施，是做了布施之后啊，不留名不留姓，好像自己默默的做。这个呢可以说一点点吧，但是实际上跟无相布施还是没关系，它是这叫以身作则啊，起那个为人师表的作用啊，这是功德，明白了吗？这不叫布施，这叫功德。布施比功德差得很远，明白了吗？明白了，师傅。